2019年6月9号，我们现在在573-18联盟客栈。今天早上起来后，身体还凑合，应该还能坚持。今天我们将会翻越折多山，海拔4300米，应该就是我和这个小兄弟一起。然后我撤了，我撤了。然后他下一站，他去新都桥等我们了。我们翻了过折多山，就到新都桥了。然后在新都桥休整一天。现在吃饭吗？吃饭。走吧。吃菜有点轻微高反，所以早上看起来有点虚。一会儿你就拉着我的车，好吧？啊，小兄弟，我靠，你趁我们不备，你居然吃上了，我哪吃不成点儿？老干妈好评，看到了？啊？老干妈。我们吃完饭了，准备出发了。我和他先行一步。现在你看看他穿的，特别好。我说不会穿的哦，这山上就已经有点冷了这边。然后在这边联通已经没信号了，这个电信卡非常好用，还能 4G。 今天我们的行程是从折多塘翻过折多山到新都桥，全程67公里。折多塘海拔3222米，新都桥海拔3530米，海拔上升308米，可以看出来海拔没怎么变化。但是折多山的海拔是4298米，所以今天的路是长上坡和长下坡。折多山是川藏线上的第一座超过4000海拔的山，能不能顶住高原反应就看今天了。我们比大部队的人要提前出发，因为总是等的话也等不起，起不了多久大家还是一样会散掉。哎呀我操，这他妈的一开始坡就这么高，哎呀我操，这太高了吧，我怎么觉得一开始我就浑身无力了。刚出发没多久，我们就到了折多山观景台，但是早上的雾气太大了，所以我们并没有在这里停留太久。这边都没发觉，太累了啊！我的腰，看这山，加油！我们出发7公里了，然后海拔到了3600多，先到这个地方补给一下，买点水。你买水吗？好。起了一个小时了，看天看天，不说别的，看天蓝不蓝，太蓝了吧这呀。哇，这个是一个小卖部，老板咱这有水吗？矿泉水有吗？有。在哪，给我来一瓶呗。矿泉水，对对对，咱这可以帮忙补给点热水吗？哎，可以帮忙补给热水吗？可以是吧？可以加热水是吧？杯子不大可以，但是我还是有点麻烦的，一块钱一度电。杯子不大就不点。哎，好吧。好，谢谢啊。这多少钱？这个就多加个一块钱吧。3块钱这个。好，这两杯多少钱？这个地方的物价已经有点贵了，但是可以理解，毕竟这么高的海拔。哦，我来两瓶吧，我来两瓶。喝香喝飘就对了，这玩意儿老补汤。我昨天喝了6杯，我。好了，他这可以补热水。热水还没喝呢。你没喝呢？就喝了两口。在这里补给一下之后，我们就立刻赶路。下午的风很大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在下午之前爬上折多山。现在我们在这个地方休息一下，后面有一个超级高的坡，车到上边都走不动。估计我们就只能推了。说实话，看到这个坡的时候，心里想的并不是还好，而是我能上去不？不管了，先干再说。非常牛逼的一件事啊！我俩从那个刚才说最陡那个坡干上来了，还是边推边骑，骑不动就推，推不动就骑。给你们看，这车是真的慢，真的。
你看这大车走的。因为早上吃的是西红柿鸡蛋面，所以走了两个多小时就饿得不行了。现在我吃的是牦牛肉干，140块钱一斤，是刚刚在路边上的小卖店买的。为什么要说这个东西呢？因为这玩意儿是真的硬，我们两个边推边吃，就导致越走高反越严重。我们两个的高反症状差不多，就是困，然后脑袋一摇的话，哎，就特别的痛。现在我们已经到了海拔4000了，说实话，现在有一点晕，有点像那种高反的感觉。真的有点晕，前面还有无数个坡，等着我俩推车去翻，太高了。2000 years later， 现在我们到了一个地方叫折多山驿站，这个地方的海拔已经很高了。哇，我现在真的是困，高反我觉得不算严重，因为他们说严重会流鼻血，但我就是困，脑袋会哦特别痛。啊，搞一点吃的，很饿。帮我来个酸奶呗。好嘞。咱这吃的还有啥来着？吃的还有炸土豆、茶叶蛋。啊，给我来俩茶叶蛋吧。好嘞。那为什么我那什么电信在这儿没有网啊？电信还好吧，联通在老虎这。你是联通？电信啊。电信也不行，要移动。九川大线还是要移动的。没有网啊。我还不知道你们在哪。来网了，来网了，快赶紧付钱。所以这条线上最好的网络是移动吗？对。然后其次是电信。对。哎呦，我都还特意办了个电信，我通是满 4G， 而且可以视频聊天的。人家说了嘛，联通到这里连不通了。嗯。不是，我以为电信会更好，所以我办了张电信的。以前 3G 的时候是电信更好，现在 4G 是。收到了。移动。好嘞。救护车拉上来的吗？不是。我操，你要凉了。我的别别别这样说，我操。哎，你嘴唇真紫了。是，我知道啊，在下边就停了的时候，就难受到一点都不行了。我俩困的，我要，你知道那旁边有血，推都推不动了。我俩当推到那时候还没什么事儿，结果再往下推不行了。我已经叫救援了。这边是我的是吧？在下边叫救援，叫完之后呢，这是雾气呼呼上来了，你要不要潮了不行，要待也待不住。你饭吃？里面你可以问一下红烧黄牛肉。好，谢谢。我要给老板娘签到。哎，这个景儿，我们猜这边好不好？啊，这边啊。嗯。哎，好。好。你要求还挺高的。我们本来以为老板娘是一个藏族人，后来才知道老板娘是汉族的。老板娘这里还有酥油茶卖。就是可以看得到的。新鲜。茶叶就是云南大茶。啊，然后是用牛奶吗？对他们牦牛奶，还有酥油、盐。啊。那酥油是啥东西？就是他们挤的牛奶之后，把那桶，就那油上面会有那个油。对，因为他们有的还给你们加什么花生、核桃，它味道就会变。所以我这就加的是糌粑。对，就相当于原味的。我的酥油茶给了。好。我们在这里吃饭的时候，老板娘跟我们讲了一件非常有意义的事情。跟二郎三那次，我跟你们说一个最形象的啊，讲去年国庆的时候，就是这不是堵车吗？堵了2天多嘛。有一个男的，他说因为只有我们这个点还有吃的东西，所有地方卖空了。然后他从下面走上来，走了2小时，上来的时候是7点过，然后结果上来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我开门看到他什么样子，穿个短袖，全身冻紫。哇靠！所以说这个时候你给他一件衣服，那就是救命的。主要是现在没条件了，都邮走了。没关系，反正就没关系、啊。有了就衣服就往回。可以邮过来。本来带的有些多余的。可以邮过来是吧？邮过来，直接邮过来。对，以前我们是捐到藏民手上，现在藏民不要了。以前我们这里有很多衣服，我们捐到藏民手上。现在藏民不要，但我们就发现这种其实这种时候才是真正最、啊、最需要的。对，然后救命的，他们游客也会就说在我们这领的衣服也会再给我们捐过来，但是有很多游客他不会捐过来的，他们可能会觉得捐过来衣服没关系，但是要给快递费啊什么的。这个怎么说呢？把你们不用的衣服做一件有意义的事情。对，拜拜。哎，怎么走了？这个兄弟搭车走了，因为他高反实在是太严重了。我们也紧接着赶路了，剩下的路可能基本就骑不了了，只能推车了。高反真的扛不住。别笑，别笑，别，怎么还是氧气用的更多？
难兄难弟呀、啊！我操，咱俩算是交过命的兄弟了。哎，你有开水吗？啊？有开水吗？我还有一点。快喝喝开水。哎，过命兄弟。嗯、啊，走啊！你退你退。我操！现在下沟里面儿修了。采访一下这个小伙儿，高反是啥感觉？就这感觉。高反实在太难受了，哎呦我操，说话费劲。我跟大家讲啊，当你真正高反的时候，你推这条路，你会感觉到什么特别重要？保护环境特别重要。那个汽车尾气，你只要吸两口，你脑袋直接就炸了。嗯，必须得缓一下，真的，赶紧全国，赶紧上新能源吧，全都新能源，这个技术赶紧快点到来吧，受不了了。好，我们继续出发了。我们两个只能推车前进了，这个时候雾特别大，根本看不到前面的路，正好边上有维修电线的工人，便和他们聊了一会儿。我以前也是徒步人，徒步的，牛逼啊！现在住梁山。从梁山过来的西昌，西昌，西昌徒步到云南，云南，是，所以你是西藏人吗？不是，梁山的，梁山的，彝族小伙，彝族小伙，可以的，给我们进的，他是云南这儿的，太辛苦了，哎，比你们骑行走路还好爽些，那走到去下面给你们煮干活，干到那个味哇，终于升0.5米了！你今年多大了？看你好年轻啊！今年26岁。26，哎呦，那我俩差不多。你九几年的？啊？九几的？我94的。哦，那比我93的。93的。对，我比你大1岁。那明年 UK。啊，行，那我俩得先走了，缓不过来了，拜拜。好，谢谢啊。他们告诉我还有200米，结果我和13又推了接近1个多小时。中间我俩还超了一个近道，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就是折多山的山顶了，就最高之后全是下坡。啊，我们今天8点出发，3点多到，就搞了5个多小时才到这儿。5个小时吗？啊，你不8点出发，现在3点吗？那不5个小时吗？7个小时，7个小时到这儿。已经不行了，脑袋。哎，我给你们看一下，但我们来到这里之后，点子不是特别好，因为这边特别大的雾。奥特曼发型，一天没摘帽子。折多山号称康巴第一关，到达折多山时，从雅安出来的骑行者已经被淘汰掉一半了。骑行过的周勇士跟我说，一般过了折多山，几乎就都能到达拉萨了。所以，我到折多山了。因为运气不好赶上大雾，所以我们两个马上就穿上雨衣准备下山，没有在垭口停留太久。下山的时候因为能见度太低，所以我们格外小心，下到一半的时候雾就散了，这个时候景色特别好。哇，这个地方风太大了，还有气温特别低，我都穿雨衣。看没看天是不是很蓝？哇，天太蓝了吧。特别巧的是，我们在这停留的时候，李同学和客栈老板正好也经过这里，所以我们就闲聊了一会儿。挺累，高反了，这高反了吗？高反了，我俩全推上来的，推了10多公里，完全骑不动，晕啊，头痛啊，都是推，你看几乎全是推的，没有几个骑的。还有一个，他们三个已经到了吧？到了。还有一个，勇士他们没跟人比吗？上面的。剩下的路也没有想象中那么顺，我们距离客栈还有2公里的时候，结果天下大雨，直接给我和13就变成落汤鸡了。主要是客栈实在是太难找了，它藏在一个胡同里面，我和13在雨中一直寻找，这里有彩虹为证。不管怎么样，最后我们还是顺利到达了新都桥。还是老规矩，我们来说一下这个客栈。首先地理位置有点难找，尤其是在下雨的时候。
里边住宿条件一般，所以我们住的这个算很不错的房间了，剩下的房间一个比一个差。再说一下吃的，因为老板是藏族小伙，所以吃的是有一些藏族菜，不是很习惯，但是很推荐。现在我吃的是酸奶皮。哦，这个有蛀牙的话马上有反应。哎呀哎呀呀，这个我真受不了，这个没味儿啊，感觉就是酸，一点酸也不是很酸了，很好吃啊。你觉得很好吃啊？他这很酸呢，但是而且老板人很好很热情，晚上的时候还拿出藏服让我们拍照。不过轮到我的时候天已经黑了，忘记说价格了，50块钱包早晚。冲着老板的热情还是推荐入住的。新都桥的这个地方确实很漂亮，所以我们打算在新都桥休整一天。 OK， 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的视频，别忘了帮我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评论、转发、弹幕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拜。